与离婚相比，婚姻里最坏的打算。婚姻这是一个很难被定义的词语，对于婚姻中幸福的人来说，婚姻是真爱的唯一最终归宿；对于婚姻中不幸的人来说，婚姻就是牢笼。离婚对于婚姻中不幸的他们来说，就是一种解脱，帮助他们回归自由，是人生新的开始。其实离婚也没有什么好恐慌的，时间终会冲淡一切，抚平伤口。刘丹是我的初中同学，她和她的丈夫李平的爱情故事，前半段简直就是言情小说的情节，让我们当时这群对情爱刚刚懵懂的小女生倍感羡慕。刘丹当年在我们班级就是一枝花的存在，人很漂亮，但是就是成绩不太好。当时李平是我们年级另一个班的同学，上学那会儿他俩走得很近，大家都传言他们在早恋，大家都好奇着，不停地有他们两个的八卦传来。中考后，刘丹没有考上高中，刘丹辍学了，开始了在外地打工的生活。李平上了我们县城一所高中，我们大家当时还很唏嘘，想着他们爱情应该没有结果了。刘丹当年确实和李平分手了，我们分开后有3-4年不曾联系。后来刘平上了大学后，不知出于什么原因，又主动联系起了刘丹。虽然他们分手了，其实刘丹还是没有完全忘记李平。一通电话又唤起了刘丹对李平的感情，他们又重新在了一起。感情就是这么不讲道理，两个分开几年的人感情又迅速的升温，重新确定了恋爱关系。李平读大学期间，为了不干扰李平的学习，两个人一直维持着异地恋的状态，偶尔刘丹会去李平的学校看他。李平大学毕业后，在他上学的城市找了一份工作，刘丹也辞职去了李平的城市找了一份在超市售卖的工作，两个人开始了同居生活。不到一年，刘丹怀孕，家里瞒不住了，李平的家里十分不满，但顾及着孙子还是同意了。但是婚后的生活并没有两个年轻人一开始设想的那么完美，婆家的不喜让刘丹和婆婆一直处于不好，刘平夹在中间也很为难，慢慢的也厌倦了。一个初中生，一个大学生，两人之间的共同话题很少，大学同学的聚会刘丹也融不进去，李平在同学面前十分的没有面子，吵架再到打架，两个人之间的矛盾越来越多，想过离婚也商量过，可是看着两个孩子又怕委屈了孩子。原本不喜刘丹的婆婆也劝他们不要离婚，要多多为孩子着想。后来两个人也懒得吵架了，各干各的，互不关心，像两个生活在一个屋檐下的陌生人，为了孩子维持着婚姻的表象。名存实亡的婚姻是当时一时的不理智造成的，可是他们却选择继续错误下去。两个人没了感情还在婚姻里将就，因为舍不得太多而不敢不愿去放手，既苦了自己也无法成全别人。离婚其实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守着结婚证过着名存实亡的婚姻生活。